癌症在台湾已经占据了数十年的10大死因之首。肺癌的风险因子，抽烟、家族史里有肺癌诊断记录，也要特别注意。再来要小心职业风险，比如说化学物质暴露的职业。值得注意的是，受到影响最大就是所谓的空气污染。PM2.5、PM10这个种种的成分都有可能因为常常吸入产生这个肺癌的风险。那肺癌的治疗其实都是如同其他疾病一样，越早诊断越早治疗，那这样的预后对患者是最好的。那早期的肺癌其实像第1期、第2期的患者都有机会透过相关的专科咨询，他们评估是早期之后，那转介给胸腔外科的医师做手术的介入治疗。就有一名69岁的男性病友，吸烟30年，为重度吸烟者，在医师建议下接受低剂量电脑断层检查，发现在右下肺分别有1.5公分及0.8公分的毛玻璃病变。很有经验医师建议3个月后再追踪一次，最后发现消失不见了。如果纯粹你只讲说它是毛玻璃状病变或什么的，很多人就会直接建议他开刀。但是因为我们会怀疑说，会担心说啊，它是不是其实不是我们讲的前期病变，是一些感染或什么，所以我们一般会建议他3个月到半年之后再追踪一次。但是这样就可以看得到，其实它在同样这个位置可以看到，这是。3个月前，你可以看到它在右下肺有2个很明显灰色的这个我们叫做毛玻璃状病变，但是过了3个月之后，其实你在追踪过程中可以发觉它消失了，其实就是很典型，它是发炎。所以这个患者如果他在3个月前被拖进去开刀房的话，他进去可能就什么东西都切不到，他就会拔一刀这个样子。筛检出来的哈，当然有些是有肺癌，有些不是肺癌。那有些肺癌的早期肺癌的要手术有些不是肺癌的，但是其中有一部分是良性。这几年，国人对肺癌的关注度持续升高，有抽烟习惯、家族病史或长期暴露在空气污染的人，都属于高危险群，应及早安排低剂量电脑断层检查，才能早一步掌握健康状况。对于检查出来的结果，体积不够大，然后或者是不像癌症的，那大概是建议做追踪。那如果做起来的电脑断层的只有毛玻璃状，合并有实质变化，高度怀疑是癌症，应该是积极的接受组织的证实，包含支气管镜切片或电脑断层切片，或者是导航技术之下指引的切片。肺部电脑断层在过去2011年有一个大型的研究就告诉我们，相较于使用 X 光片去追踪的话，使用肺部低剂量断层的这些有风险肺癌的族群呢，它可以有效造成他们日后因为肺癌死亡而下降了20%的风险。所以我们的政府也是参考这些研究，在去年年底开始已经制定出针对这些有风险族群的这个可能得到肺癌的危险族群呢，他们是有提供2年一次做公费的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检查。其实，毛玻璃状病变除了癌前期病变的可能性之外，它其实还是有很多可能，包括它可能是发炎，它可能是一些感染或什么等等，都有可能造成这样的现象。尤其是我们前一阵子 COVID 感染过之后，其实我们可以发觉很多病人他在肺部在 COVID 感染过之后会产生一些疤痕，这些很常都会有点类似像毛玻璃状病变。医师提醒，肺癌往往在没有明显症状时就已经悄悄发展，等到出现咳嗽或胸闷，已经是晚期，必须提高警觉，听从医嘱，积极检查并追踪，早期发现治疗，降低死亡风险。TVBS 新闻朱光宏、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假日许多人抱怨天气太热，吃不下饭，甚至常以夏天就是食欲差当成理所当然的理由。医师指出，并非所有食欲不振都单纯源自气温过高，有一部分其实与胃部着凉有关，尤其是习惯吹冷气、吃冰品或大量饮用冰饮的族群，胃肠道在不知不觉中受寒，进而引起功能紊乱，导致胃口差、消化不良，甚至长期胃病。其实从我们西医的观点来看，因为你这个胃的温度还是比较高的，它是内脏的一部分。那你突然到这个很冰的水进去，搞不好10度甚至更冷的
剉冰啊，这么冷的温度突然让它降温的时候，会让我们胃部的血液会什么？血管会收缩。一收缩之后呢，其实我们原来胃的这个消化的功能，以及它胃这个酵素的功能的话，就大大的下降。很多人在夏天都会发现胃口不好，然后精神比较差。那我们都一直认为，应该是天气热的关系。其实很多原因。那其中一个我们大家都忽略的原因就是我们喝了太多的冰品。那冰凉饮料进到胃里面去的时候，会产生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整个胃的消化液在减少，第二个胃肠的蠕动减少，还有造成消化不良。那消化不良之后，你就会腹胀，甚至有人比较敏感的有腹泻的问题。那接着来就是体力会变差，精神会变差。炎夏酷暑，冰饮、冰淇淋、剉冰几乎是人人必备的消暑选项，但这些低温食物进入胃部会立刻造成胃壁血管收缩，导致血流减少，消化液分泌下降。比较冰凉的东西在嘴巴里面，因为经过你的咀嚼，它的温度也会回到比较适合的温度，它再进到我们胃部里面。那这样子我们的胃里面呢的胃酸才不会分泌太多。另外，它这个温度呢，它已经比较好了，比较不会造成胃部的刺激哈。曾经有一位20几岁的年轻的男性病人，那上班族，他大概一天要喝3杯以上的饮料，那全部都是多冰、全冰这样。那产生一个问题就是，他后来慢慢发现，他体重忽然在下降1到2公斤，在2个月内，然后也发现他消化、胃口不好，腹胀起来。那经过慢慢的调整之后，变成少冰或减量之后，他慢慢的体力恢复。胃部着凉，从西医角度来看，属于功能性消化不良。冰饮造成胃酸分泌下降、蠕动减慢，甚至疼痛。中医观点则是属于脾胃虚寒，治疗强调温中散寒、健脾益气。肠胃属脾胃属土，那太多的冰凉饮品反而会影响到我们的肠胃蠕动，所以我们一般建议不要一次喝太多冰凉的饮水，在同一个时间内。那也可以说，在我们温度的适中的状况下，稍微一点冰冷的饮品其实是还可以接受的范围。那尽量建议不要空腹的时候一次灌太多的冰水，这样对我们的消化吸收会比较好，也可以让我们的肠胃得到适当的疏解跟缓解。因为冰冷的食物喝进去之后，会怎么样？会造成整个食道跟胃的括约肌这边呢会放松，原来胃的压力消化不出来，就往一个压力相对小就往上冒出来了。所以胃冰冷食物大家都很喜欢，可是别忘了，它有时候对某些体质不一样的来说，它会造成这个胃的反应很剧烈。所以对我们常会告诉我们的病人说，我们虽然可以吃冰冷的食物，不过我们建议这个冷热的温差一定还是要稍微控制住。医师提醒，夏日养生重点在于护胃，避免过度冰凉饮食造成温度巨变。健康不是单靠消暑，而是维持温度的平衡。夏天养胃比降温更重要。TVBS 新闻焦汉文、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